看，仙子大人来了，还有2位看起来就很可靠的同伴。杏仁长老说的没错。各位好，昨天听说你们在这边搭建墨色酒馆用的管道，想来看看能不能帮上什么忙。哦，这点小事怎么用得着劳烦仙子大人呢？我们能搞定。真的吗？我怎么觉得这些管子摆的前不搭后，乱糟糟的？啊，这还不是要怪我那粗心的同伴？他向我打包票，说管道的对接交给他就行，结果我只是想把每一根管道都细细检查一遍，这可是要供魔水通过的重要结构，所以我才拆开了它们。但你却忘了怎么安回去。哎，真不知道你昨晚吃错了什么坚果。请2位不要争吵，我相信大家的初衷都是为了让酒馆尽快营业，让森林恢复正常。既然这样的话，就让我们搭把手吧。就是，来都来了，我们顺手就帮了吧，只要把管道接上就行了嘛。谢谢你们，要让魔水能够顺利通过管道，要是拼错的话，魔水就会堵在半路上。这可是个细心活，你可少说2句吧。成功了！你们可真厉害！嘿嘿，这样就能保证魔水顺利流到大家的酒杯里了吧？不过这魔水究竟是什么呀？我能尝一点点吗？就一点。我不是馋，只是好奇而已嘛。好吧，只是尝一滴的话，省着点儿，这可是整个森林为数不多留下来做实验的几杯了。我真不会尝那么多啦，嘿，让我试试。呸！这什么味道？粘在舌头上了，这不就是普通的墨水吗？难道说，就像这里的传说所记载的那样，命运女神用墨水在纸张上写下故事？怪不得酒馆对这个森林来说这么重要。或许那些患上褪色症的居民，是因为体内的墨迹干涸褪去，才会忘了自己的故事。虽然跟不上各位的话题，但还请仙子大人不要露出这样的神。这你都听不懂？仙子大人讲的是女神们赐予我们生命的故事呀。嘿嘿，其实我还见过创世女神一面呢。嘿，真的吗？你这家伙不是和我同岁吗？当年我们可是一起去命运女神的神像前许下愿望的，你别吹牛皮了。好吧，准确来说，是我爷爷见到过。他说自己有一天干完活，从小屋的窗外瞥到了创世女神赐予我们生命的样子。
他将构成我们身躯的纸张捧在手上，对他说了些什么？别说的像是你亲眼见过一样。啊，就这样吗？哦，原来在诸位的世界中，新生命是更加噼里啪啦、绚丽的降临的吗？我学到了。倒也不是。魔法并不需要多么绚丽。你瞧你吹的牛，都把仙子大人搞糊涂了。啊，不是这样的，那是我们的荣幸。还有最后一个地方需要去，我们走吧。好像忙都帮的差不多了，但我们还不知道怎么使用魔法。要不你试试那只胖？是说他爷爷在小屋？不管怎么样，先学着试试总是对。派蒙的意思是，这个啊，是吗？你说的对，是这么折的吧？我应该没记错。哇，你的手好巧！以前看到负责舞台道具的伙伴折过类似的东西。怎么样？你有感觉到什么？魔法的力量吗？没有。啊，怎么这样？难道我们漏了什么？说话吗？但那位森林的创世女，对啊，不如妮露就想想。我赐予你森林的祝福，愿你成为森林的一员，愿你拥有帕蒂莎兰的名字，如她一般，于这个世界美丽的盛放。帕蒂莎兰，我的名字！天哪，居然真的成功了！我的坚果花生壳啊，没想到我这老杏仁还能见到如此神迹。这和传说中创世女神的魔法花生壳，杏仁。你好呀，帕蒂莎兰，我叫妮露，是这个森林的仙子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森林的一员了哟。你好，妮露仙子。希望你能够在这里开心的长大。长大。这位森林的新成员，就先让老夫来照料吧。真怀念啊！来，帕蒂莎兰，到杏仁爷爷这边。既然妮露已经学会了魔法，那杏仁长老，能请？当然可以，但这是为什么呢？刚才用魔法的一瞬间。好，没问题，小事一桩。帕蒂莎兰也要乖乖听杏仁爷爷的话，不要乱跑哟。帕蒂莎兰，听话，跑！哎，你这孩子，等等！该说不愧是妮露折出来的嘛，真有活力呢。妮露，你刚才是怎么办到的呀？这个嘛，我只是将自己对他的祝福用话语表达出来。啊，这么说来，这座森林，我总有种这魔法很适合。在给予祝福的淡墨色酒馆下，仙子大人，我们回来了。好快！墨色酒馆下面还真有个老夫我没见过的东西，它看起来是透明的，敲起来也哐哐响。透明的东啊，怎么这就知道了？派蒙也用童话的理解，没错。准确一点来说，旅行者派蒙，能请？当然可以。永远高挂的落日，在岸上游泳的鱼儿，还有只在夜晚显现的明月。啊，这都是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你怎么反应这么快？童话不是脑……
下武器，护食之火，上他！这样就齐了吧？接下来做什么？先回一趟赐福小屋吧。嘿，请稍等，我去房间里拿一个墨水瓶。真想不通，明明原材料都是好吃的东西，最后做出来的却是墨水味儿。这次叫我喝我都不喝了。久等了，两位。我看看，书里是这么说的：先这样，然后是这样。啊，完成了！哇！这个味道，正是我们需要的魔水。那么就拜托杏仁长老，把它放到地下那个透明的瓶子旁吧。接下来交给我就好。好，没问题，全都听从森林仙子的安排。真到了这个时候，谢谢你们，走吧。森林啊，请倾听我的话语，愿这魔法的甘泉永不干涸，愿所有居住于此的生灵幸福满意。仙子好厉害！哇，好漂亮！墨色酒馆原来这么好看。和森林的景色十分相称呢，而且我也没想到它是用这种方式打开的，仿佛一本折纸书一样。想起来了，老夫我全都想起来了，是老夫我去到了星鬼王城的顶端，向预言女神求得了神谕，拯救这个世界的勇者将于预言之崖降临。勇者与其同伴会为这个世界重新带来和平。原来之前是忘了预言的前半段呀！这就是老夫我等在那里的原因。好得很，这杏仁脑袋还好得很呢。预言之崖是说有个大大的壁画的那里？这能有错？你们和仙子大人一起让赐福。嘿，好吧，你们说是就是，反正我们也要继续前进。我们做过的龙也不少，不差这一只。果然，我也与你们同行。有一位勇者与魔法仙子，巨龙与……看来几位的下一站，等你们去到了王城。麋鹿仙子要走了吗？还有其他人需要帮忙，但我不会走太远哦。有时间就会回来看看小帕蒂莎兰的，所以
小帕蒂莎兰。明白了，帕蒂莎兰会等你回来的。真是懂事的好孩子。明早我先去车站，帮你们把那个懒鬼站员叫醒。今天好呀，好呀。毛啊，是我听到有人点单了吗？要一杯泡泡即味的魔水，不加魔水，谢谢。